刚才我就一直在看这小朋友，然后我就问工作人员，我说旁边那个小朋友是谁？小朋友起来，给大家做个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叫小汤圆，今年10岁了，练拳击很多年了，非常喜欢这个运动，所以今天就想过来看哥哥姐姐们的比赛。就是平时你在哪儿练呢？平时我就是在老家的院子里，就是和我爸爸还有我哥哥一起训练。最后是徐灿老师，就是邀请我们全家人去看他的比赛，还有周思明老师都对我们很大的帮助。我最早看汤圆的时候也是特别震撼，他跟他哥哥打比赛的时候很有天赋，非常有天赋，然后动作很敏捷，而且很有力量的。然后在北京一个偶然的机会，然后遇到小汤圆了，然后带他练一下，感觉很有天赋。我觉得他未来非常值得期待，大家可以多多关注一下汤圆，关注一下他们兄妹俩。我希望我以后能成为一名真正的拳击运动员，为中国拿金牌。真好，谢谢汤圆，也谢谢我们的这些专业的体育老师们，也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们所有的这20多名拳手，在他们打完一场比赛，无论因为胜利还是因为那场比赛的失败，当他们要离开这个舞台的时候，他们都会有很多的话要跟自己的教练和教练团队讲。其中呢，有这样一位拳手，他有特别的话想要跟自己的教练说，让我们听一听王晨毅会跟教练说什么。我们能站上拳台，最该感谢的就是你们，我们的教练。初到拳台，我们局促不安，不知怎么呼吸，不知如何出拳，不敢直面挥来的拳头。进步当然需要努力，但没有你们，我们却也无从下手。从体能训练到手把训练，从单一出拳到组合击打，从春末到初秋，陪着我们一起挥汗如雨。你们说拳头来了不要害怕，现在我们说，因为你们，我们才能站上了拳台。感谢你们，让我们成为勇士，在这个7乘7米的拳台上，有了更多全力以赴的信心；在这个7乘7米的拳台外，也有了更多前行的勇气。我的教练是叶尔兰教练，朱教练、叶尔兰教练、张方勇、王修发、朱一文跟赵真，谢谢你对我那么用心，希望你这个未来可以越来越好。谢谢叶尔兰教练，以后有机会的话，我也会依然给你发信息找你上课。接下来希望就是大家都可以努力，千言万语，还是那句话，谢谢你，教练。拳赛易逝，友谊长存。比心。
马上要进行的这场比赛。各位，重量级。全力以赴后的仪式感，是此刻的真心吐露。2021年6月29日，2021年6月19日，我接到了节目组的邀请。你好，我叫小飞。在此之前，很多人对我的认识是谁谁谁的老公，孩子的超级奶爸。你吧。谁是老爸？他是专业老爸。好像我有一个看起来轻松躺赢的人生。我想告诉大家，不是的。很多人对我的认识是男团出身，后来转行做演员。双手举起，你觉得咱俩还能回得到过去啊？又或是在追光吧哥哥的舞台上，追光之行。我想告诉大家的是，无论我的身份如何去转变，我希望我能做到在面对每一份工作的时候，全力以赴，用心面对，用心去做。而全力以赴的我们，正是一档能够证明我是谁的节目。进组已经61天了，在这61天里，我一共上了70个小时的拳击课。也算是，加油啊！对，连续，对。我打了差不多300场的实战。很好。在这69天里，我从一个拳击小白，然后慢慢的去熟悉一些拳击的知识、拳击的技巧。然后手放这，对，手必须要这样握紧，对，对，就，对。明天就要决赛了，这场决赛更重要的是一种过程。我希望在这场拳赛里面，能够放松心态，能够打出自己想要打出的东西。我希望把我的生日愿望金腰带带回家。欲戴皇冠，必承其重。这不只是一场关于输赢的比赛，更是一个该怎么去面对人生的故事。我相信我可以。未知段落才是真正的生活。继续全力以赴吧！继续全力以赴吧！有请重量级的2名拳手张伦硕、肖顺尧。欢迎二位，欢迎二位。顺尧有没有去看一下伦硕练？我其实也看，因为硕哥有个习惯，他打完实战以后，他会记录下来，然后发在朋友圈，所以我就会在朋友圈里面看他今天实战的样子，然后他打什么拳，怎么练。所以张伦硕哥哥威胁大不大？我说实话，真的很大。弟弟，我告诉你，我朋友圈发的都是被打的，我打人的没发过。这已经到撂狠话环节了吗？没有。顺尧，你知不知道他找伟力加课的事儿？我是刚刚才听说。也非常感谢伟力，因为你不用来这套。哎，好兄弟哎。怎么了？伟力老师是我们这边的代课教练呀，他找我们自己代课教练有什么问题？哎，你说子琪，咱们要是好兄弟，我去找伟力加课，我是不是得跟你说一下？那但是我的好兄弟又不能找伟力加课，因为伟力是我们这边的教练呀。你说。
这个首先是张伟丽老师的那个馆离我家很近，我就早上去那儿去偷学一下，看一下他们整个的状态。也是非常幸运，就是所有的老师、教练朋友们都帮助我，我还是想把最好的状态打好。顺尧，你现在什么心态嘛？我其实还挺紧张的，然后，哎呀，但我觉得最后一场拳赛了，我还是希望能够，就真的希望能够打出教练教给我们的，然后希望我自己的付出能够在拳台上全部打出来。徐璐呢，在肖顺尧马上开战之前，有什么要表达？我有准备，好好准备一下，上次没有准备，来上横幅。哦，有打 call 的了。有。哇，真的，沈梦辰，你确实教会了很多人很多。我的心意。加油！那。人家张伦硕也有打 call 的，而且张伦硕的那个打 call， 那饱含深情的打 call。丽缇，用语言打个 call 吧。当然呢，是这样子，老公，我觉得擂台，我觉得擂台就是如唐人生，好吧？我觉得无论什么结果，你努力了，你认真了，你就是王者。你在我的心目中，你已经是最棒的，好吗？从我认识你的那一天，我看到你，你就是我的冠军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是最了解你的人。我真的是见证你所有的汗水，你的付出，你的生病。今天呢，终于大家都能看到，所以我在这里特别的想感谢那个节目，可以让我的先生终于展现他最好的自己。老公，加油！然后呢，我希望咱们比赛之后呢，我带你去大餐，好不好？我要吃面包。耶！撒狗粮现场。不好意思。对不起大家，你们吃饱了吧？伦硕，你看你们两口子一开始了之后，我们两个躲得有多远？对不起，来吧，来回到舞台中央。来，又到了我们经理人 before after 的时候。顺尧是徐璐队的，来，徐璐先看顺尧的 before 是什么？扮猪吃虎。因为其实我们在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有一个拳手跟张伟丽老师来试练一下的那个环节，然后我就看到他上去就说：“老师，我这儿不能打，这儿也不能打，我痒痒。”然后他上来就给了张伟丽老师一拳。我说：“不错。”然后后面呢，就是谦虚低调有实力，像上一场一样，大家都不看好他。但是他依然用他的实力战胜了对手，我觉得就很棒。Before 是幸运者，觉得他太幸运了。但是 After 就是原来幸运是眷顾有实力的人的，真的打得很好。他跟向佐的那一场比赛让我对他刮目相看，觉得哇。真的就是扮猪吃老虎哎，我就是这种感觉，怎么这么厉害，很精彩。Before 是男主角啊，小的时候一起拍了一部戏啊，然后经过这个拳台之后，我发现啊，他命硬。但凡跟他遇上，然后就进不了，他就顺摇，哎，就顺到了总决赛。所以现在我宣布
张伦硕退赛。我们直接轮空拿金。来，张伦硕的 before after。张伦硕是子琪队的，子琪先来。我的 before 是金腰带最强争夺者，然后我的 after 依然是金腰带最强争夺者。因为真的伦硕哥太有实力了，今天这一场也是我自己个人非常期待的一场。我这个要连起来看，这个就是一开始就觉得笑起来非常的可爱，很有亲和力，后来就发现打起拳来真的很可怕。我的 before 是奶爸。对，因为之前看到的伦硕哥和小孩子们打成一片，特别有爱。然后通过这个拳台 ，after 是拳霸，就是全职奶爸，是全台一霸。他真的是很厉害，全力以赴的拳台让我对伦硕哥有了全新全方位的认识。两位开始比赛之前，有什么要面对面告诉对方的话吗？弟弟先来。伦硕哥，谢谢你第一天见面对我的一切照顾。我知道你送了我很多治疗伤病的药，我留了一半，我今天晚上送到你房间。流言蜚语可以把人拉向黑暗，但是能让我站在这里，就是因为我懂得2个字，叫做不退。所以今天晚上如果我打得精彩，如果你们觉得愿意为我加油，就替我喊2个字：不退，不退。两位做好充分的热身，拳台见。沈梦辰小姐，这一轮你轮空吧？与我无关。所以你看好？不好说，是真的不好说。虽然说我们之前看到伦硕哥非常厉害，但是顺尧也非常厉害，他每天都在练习，那练习的多，他就是会很厉害。所以你充满着激情的说了这一长串，想要表达的态度是？不表达。哦。陈小云姑娘，你看好谁？上次我也看了，就是那场，向佐老师和肖顺尧老师那场比赛嘛，就是肖顺尧老师确实是一匹黑马，所以我选肖顺尧老师。好，各位，这场全力以赴的我们中量级的金腰带争夺战马上开始。教练，怎么样？马上决赛了，有点紧张。不要紧张，我们都会给你加油打气。我这边给你带了生气饽饽、苏打气泡水大礼包，看一下。白桃口味，我最喜欢了。一口生气饽饽，浑身生气勃勃。这金腰带我给你拿回来。加油，相信你。双方进行最后的赛前热身准备，迎接即将到来的决斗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首先，让我们欢迎的是蓝角拳手肖顺尧。肖顺尧是一位能够打拳打到自己心态不好，为了打拳焦虑到睡不着觉的拳手。第一轮轮空晋级，满血状态无处宣泄。第二场打赢了试炼官向佐，成了中量级拳手中的一匹黑马。第三场他能否打败自己的师兄，拿下金腰带？让我们共同期待肖顺尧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欢迎的是红角拳手张伦硕。张
张伦硕，金腰带有力的候选人，因为他的实力强横而轮空了复赛。2个月上百场实战的锤炼，更让他打造出了一身的钢筋铁骨。被徐灿称之为已经达到职业拳手标准线的他，这次又会在拳台上呈现出何种风采？加油，张伦硕！2位拳手来准备自己的装备，我们来介绍一下本场比赛的台裁。李峰，这是重量级金腰带争夺战，各位用你们的掌声、欢呼、尖叫，让他们提前进入到自己最好的状态吧。哎呀，我都紧张的不行了咋？对呀，兄弟情。对，就看怎么发挥。擂台为界，上场就是对手。比赛过程中不要击打后脑，不要击打腰带以下位置，注意听我口令，保护好自己。回去。加油，兄弟！加油，哥们 ！Good luck！ 打漂亮了！好。比赛开始，金色头盔肖顺尧，红色头盔张伦硕。肖顺尧上来是摆出了前手放低的姿势，2个选手同门出战。哇，好快的一拳！张伦硕出拳的动作欲动很小，基本功很扎实。肖顺尧的前手一直在给对方有机会，而且后手是选择交叉的防守来防止张伦硕的前手刺拳。所有的人的进步都好大呀，感觉。肖顺尧这个比赛没少下功夫，虽然还做不到非常标准的费城式防守，但这个壳式防守已经很不错了。张伦硕2次前手1次后手都没有打到，头抬高。裁判警告肖顺尧把头抬高，后手前摆后直。张伦硕的组合拳太凶了，加油！手抬高了，马上加油！肖顺尧的第1回合有一些谨慎啊，在比赛中还是更想看懂张伦硕的拳路之后再去进攻。2个人互换。肖顺尧前手刺拳，张伦硕左右的摆拳都打空了，前手刺拳再次命中。张伦硕更积极，而且更加自信的在这第1回合的拳赛里面。这场比赛对于肖顺尧的后摆前直打了一个重拳，后直拳，前手摆拳。左右的抡摆，张伦硕一旦发现机会以后，左右的拳头就像爆发的炸弹一样炸在肖顺尧的身上。肖顺尧已经被击中了3次，这也是壳式防守最大的问题。前手对于自己面部的进攻，张伦硕连续的摆拳，裁判读秒了。出摆脚，够，对，前直，后手的摆拳。携风雷之力的张伦硕，在这一拳之后，将肖顺尧顶在了绳圈上。裁判认为，如果再继续下去的话，很可能对肖顺尧造成伤害，所以暂时叫停了比赛。如果出现了裁判读秒，这一回合的起评分将变成8分，也就意味着肖顺尧除非后2回合全部拿回来，比赛才有可能出现平局。肖顺尧上来选择了壳式防守，对于自己前手方向的防守。张伦硕是找到了这样的进攻。比赛的第1回合，
马上还有10秒钟结束。张文硕冲起来，左右侧的连击，肖顺尧在左右侧的摇闪，哇，左右手的摆拳能不能拿下？第一回合的铃声叫停了，两位选手的对攻堪称火星撞地球。太炸了！我天，是这样的吗？啊！肖顺尧顶不动他，他一压就直接压下去了。好明显啊，这不敢看了。这打的有点已经半职业比赛了，感觉太专业了。对。在第一回合的比赛里面，张伦硕是拿到了比赛的主动，并且用连击给到对方读秒，这样双方的起评分就变成了张伦硕10分，而肖顺尧在第一回合只有8分。张顺尧采取了费城式的报价，也就是利用自己的躲闪来替代自己的阻挡，给自己的进攻带来更多的机会。我感觉他有点半职业那种感觉，对啊，他的报价他出拳好快呀，对，而且都是组合，他也不会去够你。对。他们两个从最开始的试探到你来我往，那一来一回的，就感觉两个人既在博弈又在拼力气，就是一个正规拳击比赛应该有的样子。我觉得是我在这个节目里面见过最专业的一场拳击比赛。现在已经很放松了，所以把我们怎么都是很放松，摇闪、迎击、摇闪、迎，哎，先做这个摇闪，就蹦蹦蹦，哎，有这种感觉啊。说哥别发懵啊，别发懵，一定要用后腿挑，你后腿不挑太近，你可以挑它，对，一撞出来就摆拳就后腿直跟上，一定要往两边。以后明确就打中远距离，不用打太近。明白？太近了，对，太近了，知道吧？你把距离拉开，中远距离，你的优势就出来了，明白？脚下一定要动起来。我每一次去拳馆都会碰到姐夫，最勤奋的就是他。那么我们接下来有请2位选手的教练叶尔兰教练进行场上的举牌鼓励。哦，又来了，第二轮。妈呀，我感觉状态不好，可能会 TKO 的感觉，有可能。放松，手抬高，双方互换正拳。哦，倒了。要 KO 了。坐着。凳子搬过来，我看，来凳子过来。头套检查，啊，全套检了。全套检了，我行，全套检查。张伦硕的重拳拿下对手。他刚刚是干嘛了？怎么会突然一下子打到这儿腮帮子了？已经结束了。伦硕老师他的那个拳很有力量，而且他非常自律，他练的很多，而且他意识真的非常清晰，就是不乱。哦，倒了！张伦硕的重拳拿下对手。
我觉得肖顺尧老师非常的努力，但有的时候不一定努力是有回报的。但我觉得这不重要，人生不就是要有很多坎坷吗？经历了这些，我们才能变得更好。我就觉得那是一个蛮宝贵的一个回忆，就是上了一课。下面宣布比赛结果，恭喜红脚选手第2回合17秒 KO 获胜，恭喜张伦硕。同时，我们也要恭喜张伦硕成为2021年全力以赴的我们中量级金腰带的选手。请张伟丽为张伦硕戴上中量级的金腰带。我从后边给你戴，背着好。哎呀，不容易呀，不容易，现在不容易呀。伦硕，评价一下你的对手肖顺尧。我觉得肖顺尧是我很好的兄弟。我说实话，他倒下那一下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办了，我当时都慌了，你知道吗？瑶瑶，我觉得以后你要练拳，咱俩一块练，啊，哥得让你打回来。好棒，你们2位。顺尧，你想表达些什么？我觉得我特别圆满，我觉得这一趟走过来认识一个好哥哥，打了2场比赛，我付出了我的全部，我也尽力了，然后我觉得全力以赴就好。我本着我内心，每一次锻炼都很，大家都一样，都很认真，都很刻苦。我觉得享受这个舞台是最重要的。我觉得全力以赴让我情感更加充沛。我觉得我以后面对人生喜怒哀乐，我也要去笑着面对。谢谢大家。顺尧，把你对喜怒哀乐的这份感受细细的提炼一下，相信未来你一定会有更多好的作品出现。会的，加油，顺尧！谢谢。伦硕，我有礼物送给你。好，谢谢。什么东西啊？画。一个小朋友给你画了幅画。是吗？那个小朋友的名字叫你的孩子。哦。张帅哥，你在我们的心里最好，希望你实现你所有的愿望，加油哦，我们爱你。不要在意结果，你在我心里就是第一，我们会一直支持你的。我想跟我的孩子们说，如果你们想要拿到什么成绩的时候，一定要认真努力的去训练，不能躺平，要让自己跑起来。我拿回来了。其实我认为我就很普通一个人，我就是有的时候不认输，就是不喜欢退。如果大家可以通过这个节目认识我，我希望大家不管人生中遇到多少困难，你要先看你身边有爱你的人，相信你的人，为了他们一定不能退。所以我的口号就是不退。
邓经理。我觉得这一场比赛除了精彩以外，非常的感动。伦硕哥胜利了以后，他把肖顺尧抱起来的那一瞬间，我觉得很感人。丽缇姐姐上来的时候，他们那个拥抱也很感人。小女儿、小孩子们的话也很感人，就是突然让我想到一件事情，就是为什么可以不退，是因为你知道你退的后边有很多人在支撑着你，所以我觉得一个人的成功永远不是来自于光是自己的，是很多很多身边的人的爱、鼓励支撑着你一直往前走，彼此同行，互相支持着大家。真好，子琪说的真好。徐经理。徐经理从上了台到现在，什么事儿都不干，就做一件事儿，哭。来，徐经理。我本来不想哭，但是我看到他们的这个状态，我觉得真的输赢真的不是那么重要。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经历，而且我觉得你在我心里真的是最棒的，你就是我心里的那个金腰带。对。然后我很感谢你加入到我的战队，谢谢。好感动啊！这场比赛打的，哎呀，打得太感动了。再次感谢张伦硕、肖顺尧给我们带来的精彩拳赛，并且再次祝贺张伦硕拿到了重量级的金腰带。这已经是我们最后一场拳赛了。我们现在把我们所有的拳手和我们的经理人和我们的教练，包括我们的所有的拳赛结束之后，我们3支战队获得金腰带的数量。来，恭喜邓紫棋获得了最佳经理人的称号，热烈的掌声送给邓紫棋。我想说的是，我觉得这个称号不应该叫最佳经理人，这些金腰带都是他们自己打回来的，我只是说服了他们来我战队，所以是他们自己的实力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称号应该叫做最佳战队永远第神。好的，最佳战队的奖杯，我们请拳击宝贝拿上来。我们要过来了！哇！帅！我的队员呢？我的队员呢？来了！这个是队员时刻。拿到那个奖项的时候，还是觉得很开心。虽然相聚的时光比较短，但是看到他们短时间里面这样一个进步的时候，心里面还是会有一种很骄傲的感觉，替他们开心，也为自己骄傲。在这儿，我想感谢很多人，我想感谢我们今天在台上和没有来到现场的所有的拳手们，我想感谢每一位带着伤痛仍然在坚持的拳手们。我想感谢沉浸式观看比赛的3位经理人，我想感谢所有的教练员、裁判员，我们的专业的救护人员，同时我也非常想感谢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，因为你们的支持，才让大家热血沸腾。各位，我还要感谢一下发起人张伟丽，因为我们每一个人的存在，这18场比赛啊，看得我们惊心动魄、热血沸腾、跌宕起伏。很遗憾，每一条金腰带只有一个获得者，但是只要是站在过这个拳台上的人，大家就征服了自己，征服了自己曾经内心的恐惧。
终究有一天会扬河起折，因为我们是全力以赴的。感谢各位，下一期再见。其实你看，今天参加的这些选手，他们在各行各业都做得非常非常优秀，非常好。但是他们跨出他们的这个圈子，然后来到这个拳台去展示他们另外的一面，充满力量的一面。我觉得非常非常热血，然后非常有激情，真的是拼尽自己的全力，然后去在拳台上展示自己的力量，展示自己不一样的一面。其实中国真的是需要这样的偶像，需要这样的榜样。去带动大家，去给大家力量。其实这个棋并不是你在电视机看的那么简单，其实要付出很多的。孙锐再次进攻，漂亮！赵磊连续的重拳。大家都觉得你可能这个也做不了，那个也做不了，来节目就是搞笑的。王晨毅的后手摆拳漂亮，摇闪后手直拳击走了。即便你可以把我打倒，但你不会把我打败，啊，我还是会站起来。我们打了18场的拳赛，在这18场的拳赛里面，每一个人都倾尽全力。到现在，全力以赴的我们正式收官。哎，汤圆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好，哎呀，好久不见。那你最近练咋样啊？一直都在坚持练拳击。哇，太好了！行，一会儿检查一下你的公路，你的那个训练怎么样，行吗？行。打过挨罚100个俯卧撑有吗？来，我帮你带吧。你来到这儿喜欢哪个哥哥姐姐啊？都喜欢。都喜欢。听说这里有很多哥哥姐姐来参加比赛，就想过来看看。哦，是来想找一下榜样，是不是？对。啊，其实他们练的时间都不长，但他们都很厉害，是吧？是。行，那今天一会儿看看你最近练的咋样，行吗？行。好，那你跟王教练，你上，从这儿进去。好。OK， 来，开始了。拳打长一点，后手打长一点。对，要往里再压一点，压的不够。对，往里再压一点后手。对，很好。摆拳。对，很好，步伐动起来。对，摆拳。对。然后一动，对，动，找机会啊。嘿，很好，坦荡，坦荡。对。OK， 结束，太好了，感觉打得很棒。但是呢，打的时候一定要打完就动，一定不要站在那儿不动。但是你进步了很多，真的进步很多。你继续加油，坚持下去好吗？可以。加油。那就不打扰了。好的，拜拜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小云，我是黄旭，我是李思恩妮，我是王晨毅，我是向佐，我是肖顺尧，我是徐璐，我是赵磊，我是张伦硕，张延琪。光明优酷艺术教室，光明优酷艺术教室，光明优酷艺术教室，帮助更多的贫困山区小朋友们学习艺术，强健体魄，学习艺术，强健体魄，学习艺术，强健体魄。跟我们一起，跟我一起，跟我一起，跟我一起帮助孩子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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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帮助孩子，帮助孩子们。